玩了3天的时间哦，来这边做个游玩总结吧。在这款游戏部分呢、啊，我有氪特权哦，前前后后大概氪了人民币60。这款游戏部分呢、啊，如果你是玩电脑版，那至少要保留70G 的空间哦，下载容量是非常大的。实际进到游戏里面，画面是非常好的哦，但是它的实际影片录不出来，只能录到70%的品质而已，这一点就有点可惜哦，没办法让各位看到它实际的画面。在推出的第一天呢、啊，负评非常多，大部分都是说非常卡，还有很干了。这一块的话真的要看个人了、啊、有可能玩手机会非常卡了。在第一天我有上传一支影片，是录了40分钟，我玩了1.5小时嘛，从上一支影片就能看到一点都不卡，超顺的。第一天我大概闪退了4次而已啦，只要我有进到游戏画面，基本上它就是不卡顿了。我们看一下设置部分吧，同频人数我是直接拉满的。在这样的情况下，目前我就是打世界 boss 的时候会出现卡顿，因为玩家同时在线放招太多了我才会卡的情况下之外，剩下的基本上是很流畅的。我的图像质量这边是设置在原画，极致这边是上锁的，我无法使用，因为它在功能开发中了。但是原画这边的画质实在是非常好了。选项部分还可以设置视角、战斗、各式各样的模式啦，还有键位。然后我使用手机玩，确实会玩得不太顺畅，毕竟开服的时候可能进场的玩家太多了吧。再来以干度来讲好了，这一款游戏啊是开放世界的。那开放世界有什么特色呢？就是探索，所以这款游戏干度极高哦。我第一天跟第二天大概都玩了8个小时了，但实际上你可以玩更久。我们点左上方的地图，这个就是目前地图的样貌。云雾这边呢、啊、还没有解锁，所以它其实地图是非常大的、哦、然后这个地方有银蚕灯哦，这种标志的是小的，然后金乌灯它是大的哦。金乌灯长这样哦，就是你到云雾的地方啊，它会出现金乌灯的标志，你就优先去解锁，地图的样貌就会打开了。作为一款开放世界探索的武侠 MMO 啊，这几天玩下来的心得就是目前最强哦，玩起来是非常享受的、哦、而网易这一块啊，它在战斗部分流畅度普普通通啊。网易对于战斗以外像玩法啊、感性部分啊这一块都是做得非常出色的啦。要我给这款游戏做个评分的情况下，我只能分为两种。第一种就是你的手机配备、电脑配备都是很好的情况下，那这款游戏你可以给个88分哦。如果你的电脑配备不好，你只能玩手机的情况下，我觉得这款游戏大概就是80分以下吧。那我们现在做个快速介�绍吧。首先我们看活动，今天是第4天的早上了，第7天送绝学，然后这第14天的奖励有自选礼包、丘处机、柯震二还有杨康，这3位可以任选一位、哦、第21天的送你天品的绝学，第28天送材料。那这款游戏啊，它最大败笔就是搞了一个云端啊，就是云游戏哦。我们看一下商城，这个是会员，前面进来的时候你有看到我拿到元宝，那个就是我买了会员哦，30人民币吧。云畅黄卡，这个我有买哦，意思就是说针对电脑配备不好的玩家们可以直接线上体验射雕还有排队加速这一块的话，如果你买了这个特权你就可以优先进入游戏，就是可以插队了。这个我有买啊，我最主要就是买来试看看而已、啊、那实际情况玩起来是真的很不怎么样。云射雕部分呢、啊，这边有一个重点了、啊，你需要购买畅玩卡。如果你没有畅玩卡的话，除了第一天会获得3个小时的游玩时间之外，之后每日登录可以获得20分钟的免费游玩时间了、啊、写的好像都很好的样子哦。云射雕我们看一下它设置吧，在图像部分呢、啊，它可以设置到极致，原画这个就无法设置了。那我们就用极致进来，也可以看一下画面如何，画质看起来稍微弱了一些啦。这个就是云射雕的画面啦，就长这样。我觉得云射雕用起来是真的很卡的，所以大量的负评很有可能就是因为玩了云射雕，用电脑玩那配备要够好，不然实际上玩起来这款游戏整个特色就再也看不到了。回到我的电脑画面吧，游戏的开服活动部分免费送黄龙，是要透过碉堡啦、手机或者是网页啊，进入网易大神这边点击卸购，然后黄龙的活动就在这边了，你可以在这里领取很多东西哦。这些物品啊，你领取了以后，它就会直接送到你的邮件去了。你要把游戏里面的 UID 绑定到网易大神这里哦，点击领 SSR， 你只要带回6个封物就能领取黄龙了。然后这个地方就是封物的典藏，中间下方云游中都点下去就可以把黄龙派出去啊。一天就是3次而已啦，时间允许的话，建议都是6个小时啊，因为它可以带回奖励更多。如果你真的来不及，你就用30分钟也可以啊。反正是它只要带来6个封物的话，就能解锁角色了。除此之外，还有签到奖励、各式各样的任务这一块，我没什么在弄了，而且我还落掉了一天了。总而言之啊，黄龙算是免费送你的，只要有做任务就行了。而且这个任务是必做的啊，它会给你大量的奖励。到目前为止，活动是这个样子啦。未来它会变成什么样的形式来送你角色就不确定了，因为这款游戏啊内容实在是太多了，所以我就针对重点部分去做介绍就好了。而
而其他游戏重复性较高的玩法，我基本上就会简短的提一下，甚至是略过。我们先看左上方嘛，开放世界啊，无接缝的情况下，你就当做解锁这全地图，你大概要花30小时的游玩时间。当你把这边全部解锁了，那其实游戏的干度才会真正的比较轻松哦。右上方可以看一下挑战，这个就是每日任务啊，做起来时间是非常短的，1个小时多吧，基本就能全部做完了啦。那第一个百炼，这个就是打副本哦，打副本我全部都是派伙伴出来打的，这是我目前伙伴，而且伙伴啊竟然比玩家还聪明了。我有试过组队，就打一打就灭团了，后来我就是组伙伴自己打，难度其实不高的，玩起来还算轻松，但前提是你的境界要够高哦，境界非常重要，基本上就是叠战力嘛。境界啊，除了做每日任务之外，左方这边有境界代办，也不用想那么多啦，反正你去进行探索就对了。你要境界拉高，那你第一天跟第二天你花的时间就要够高，你境界上去了，你的战力才上得去哦。目前我战力是10000了，无论是主线还是你的副本，各式各样的关卡全部都是绑境界的。那第一天你的一重可以达到化境过境的阶段了。那我们看一下简短介绍吧。在境界部分呢、第一天第一重的境界满了以后，就可以进行化境。化境的时候需要一些物品，这些物品可以透过合成如果有缺的，你必须用神农试草来进行追踪当你取得好所有材料以后，进行合成，满足了物品以后，可以开启挑战了。要注意的一点就是平均装等这边要高于86。心脉灵气部分可以透过服用丹药拉高心脉灵气。心魔战斗结束了以后，化境就成功了，可以从以下3项能力中选择一项习得。总而言之当你要提升大境界的时候，你都要收集材料。那一般的情况下，前期、中期、后期这些你是不用那么麻烦的啦。那这款游戏在商城部分卖的东西其实是不多的啦，是会员这边就很便宜嘛。再来就是外观商城，不会实质增加数值啦，但是收集造型一样可以解成就嘛。然后这是绑定元宝的地方，然后这边是氪金的地方它用的元宝是商城元宝的，基本上你买个会员，你的游玩体验就非常好了。所以这款游戏你要把它定位成重氪吗？你不转蛋，其实你无氪玩体验其实是不太差的了。至少我氪100多，我的体验是非常好的。打副本到目前为止也没有遇到什么难处。这个就是转蛋池韩小云这位角色是第3天才会出现的，10连抽1800元宝。你看一下最后一档送你6480，另称6480，这我算过等于是70抽第一次存的时候，第二次你的648只能35抽，所以抽限定的角色色非常昂贵那这是一般词送的转蛋券是非常多的如果你有去做探索任务的话，左下方可以看得到3天100抽了啦，所以整体还算是不错的。而且一开始你在抽的时候，它有保底给你一张吧，好像是前30抽吧，就会出其中一张这边就是我转蛋记录。然后一般词的转蛋券是无法抽限定词的，限定词你就只能拿元宝抽或者是你要有这个券长春淋雨所以这款游戏要怎么定位呢？它无氪的体验是很好的，但是你没有办法玩到你想要玩的角色。假设他搞一个黄药师好了，搞个洪七公，那个多半都在限定池啦。普通池角色目前就是这些啦。那限定池结束之后会不会纳入普通池，我就不太确定了。再来我们看一下日常任务，第二个剑士，这个地方你把它当作推关，一关一关找，传送到附近。找到了以后就进行战斗，然后目前我打到第36回，打完以后你还可以去打第37回你就一直打，打到无法3星通关你就停了。再来悬赏，每天可以做一轮悬赏悬赏全部做完大概10来分钟吧，剩下的就是指点，指点部分可以学到5学以郭靖为例好了，我们回到无定坊进行追踪，我们可以送礼，可以做5学的请教这边等于就是抽5学了啦。目前的话郭靖是伏虎罗汉拳进行请教，如果你有抽到5学，你就可以直接去进行使用。每位角色进场只能选男女，然后可以让你选一把武器，但那都是不重要的，玩什么职业都可以像4种武器各可以安插主副武。武学部分如果你懒的话，全部搞一件佩戴就好了，也就不用想太多，全部点一件装配然后把它设成方案一。那在这里也不存在着什么职业好用，就看整个团队的短板是什么，你就切换相应的武学。假设你整个团队是没有坦克的，那你就玩棍加辅助轻剑，你就可以把坦克跟奶妈集一身伙伴是指侠士，就是你抽的角色嘛，看都是什么样的职业，你去搭配你的主副武器就行了。所以武学部分说简单呢是非常简单一件装配就好了。你想要用心去了解，会花你非常久的时间左下方有流派，就是你收集的武学套路集满了什么样的流派你就可以一件装配了。所以这一块我是建议玩到中期吧。如果你是无氪玩，一个人单机这样子玩的话，其实我玩到后期再研究也无所谓。然后装备除了任务还有其他奖励之外，挑战关卡的打副本你就可以打到这些装备了。我们看一下吧。
挑战关卡，第一个你在这里打的时候，右下方手通的都可以取得到装备嘛。接下来就是要取得通心值，如果你是组队的话，加的比较多啦，走固定团会比较好，也会比较稳定。接下来就是兑换武器那些啦。再我们看一下伙伴系统，转蛋的伙伴啊，你可以把它进行提升，但是资源有限了，这一点就很尴尬了。假设你拿到了赠送的黄龙以后，你又要有资源去把它进行提升了。一开始不打算提升那么高的话也可以，但是你在打一些关卡副本的时候就会变得非常困难了。除了侍卫之外，上方这边还可以设助战的侠士啊，除了可以升级之外，也可以去进行突破，还有觉醒，觉醒非常重要，50级才算真正开始哦。建议你把重要角色拉到50级就好了。那因为我只是体验个2-3天而已，我是没什么差啦。像包奇洛啊，他是奶妈哦，在大多数场合都会用到。求主期是我抽到的金色品质的角色嘛，所以这次会养。那50级差在哪里呢？差在武功右方战术，你可以进行设置优先攻击敌人。再来呢，你要攻击气血最低的呢，还是攻击玩家当前攻击的敌人呢，还是要攻击有远程手段敌人呢？你还可以再设，你是要在血量低于60的时候再去闪招吗？还是全部自动闪招？基本上到这一块的话，都比很多玩家聪明了，或者是直接扛到底不闪招也可以哦。他这种设置啊，让你的伙伴变得更聪明了。所以你带一整队，假设都是50级的啊，去打一些关卡，明显就轻松很多。那最后一个释放绝学这个啊，像包奇洛好了，你就可以把它设到低于60%，让它自动丢了。一般的话就不用一直浪费大招了，你就直接用手动释放，你自己帮他放就好了，他就不要放招了。战术的模式啊，让 NPC 变得更聪明了，这一块真的是做得非常不错了。典藏这个就是你拿到同名卡，然后伙伴部分啊，一样有配饰可以去进行穿戴的。以上就是伙伴部分啊，剩下的地方还有本领这一块的话，整个走向就是武侠慢慢变强的感觉了。本领越多，角色就变得越强，也会有额外的加成，或者是体力提升啊，或者是提高背包上电啊之类的啦。还有演奏、钓鱼，就是生活技能啊，也可以透过本领这边去进行提升的啦。所以目前来看呢，我是没有轻功的，我只能2段跳而已。那透过本领，未来不知道会不会有其他的轻功模式。那骑马的部分其实是很不好用的，因为这款游戏啊，你要注意哦，你随时随地都可以拿到东西哦。你光一个水塘这边，你就可以拿到很多东西嘛。那究竟有多少东西呢？我们打开吧，保守估计超过5000了，我都可以讲到这种数量了，你就应该知道说那个量到底是有多么夸张哦。反而这样子骑马整个的优势就没有了啦，因为与其你骑马，倒不如你慢慢探索吧。马匹的部分啊，像在城镇啊，还是在外面的地图，你就可以看到一群的，随时随地都可以上马，然后就可以拿来使用了。这种类型游戏应该怎么去比喻呢？就是开放世界的游戏特色是探索嘛。那这款游戏叫什么？地毯式搜索。玩这游戏啊，你每一处每一户人家你全部都得去挖，因为会有相当多的东西啊。你看这个地方很漂亮吧，可以从高处往下看，因为你要做地毯式的搜索，你可以先看上面啊有没有什么东西啊。然后如果你是在水中啊，它是直接蜻蜓点水的。野外有敌人，有看到的话基本上打得过就打吧，因为还可以解成就。然后这边有东西了，有大宝箱小宝箱啦。如果你有发现宝箱啊，它被插在土里，你可以使用动作锄地把宝箱给挖出来啊。跟着猫咪跑，它也会给你奖励啊，它会给你的是猛兽竹篓。然后这边发光术也可以捡了，你看又有一个宝箱了，看那宝箱多到平凡了。然后在这个地方又有东西可以捡了，把这敌人打掉啊，你又可以去抢他宝箱了。打掉了，打掉以后就可以去拿他宝箱，这里又有东西可以拿了。你刚有看到吗？这一小块地图我这样绕了一圈，就有那么多东西可以拿，它的量就是那么多。影片后方我会放上听曲给各位看，那个听曲真的是非常享受的，就是很有武侠世界的氛围。看在这里又有一个宝箱了，你看这下面又有敌人了，你看那个山谷那边是不是又有一个宝箱了，又抓到了。然后这里又有一个猫咪，
跟着他跑又有宝箱。总而言之啊，到目前为止啊，我真的有感受到他那个超过60G 的氛围哦，而且五颜六色的搭配的都是非常的美轮美奂的。剩下的全部都是成就啊、好友啊、结识啊、然后领奖励啊之类的而已啦。最后就是产业，产业这一块啊，其实就是家园系统。房子不是你想买就能买的，从第二天开始你就可以开放报名，然后晚上就会开始抽签，就像社区住宅一样啊，你要用抽签的啦。我们先看房子吧，在售数量四个的，很多的都是被买走了，中签率2%，报名的话先缴20000，然后产业总价200000，就像这个样子哦。你看到在售的啊，你就可以参与抽签了。那中奖率确实是不高的，因为这两天都没中。还有大签的4名玩家的，这个就是产业的区块啊，一次可以填3个志愿。当你登记房产了以后啊，晚上就来这边进行抽签了，然后这边就会显示出你有没有中签的结果，这里也有抽签的进度。没有中签的话，那就是要等明天了。晚上抽签还算是挺有意思的啦。总而言之，在这块部分啊，就见仁见智吧，看要不要玩了。那影片后方就放上战斗影片给各位看，还有听曲，大家拜拜。
波气傲。楼香淡飘雨
是不该。走过路过不要错过，接下来演奏的是水龙吟。风穿千里凌波去，略微巫山吞水浮，陶醉神女，酒家东珠。每一刻翩然，妆心偏感，年华江湖。每一刻翩然，举如许回首要分未扫，问人间英雄何处，计谋报国可怜无用，晨昏白山。的慷慨打赏，多谢各位捧场，接下来还有好戏登场。